Leo 聊世纪，天天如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今天来看不列颠人对上西班牙人，这一场比赛是灌木林的比赛。OK， 那这场比赛呢也是帝国争霸。这个比赛呢也是开局啊，28人口开始，然后呢是有这个基础建设，但只有军营，没有这个射箭场。那打法呢，就是从开始哦，就可以直接进入封建时代哦，出肉马小弓哦，开始反制哦。所以一些有黑暗时代优势的文明哦，可能优势并不是那么巨大啊，例如这个玛雅或者是这个哥德，开局可以点织布，然后肉可以吃的再更多一点，这个效果的影响就没有那么巨大，虽然还是有点加成就是了。好，没有关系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。那这场灌木林的特色，中间有非常的悬崖峭壁啊，这个资源是不能挖的啊，因为你没有办法进去啊，所以中间这些墓区挖完了，这个游戏基本上就结束了。外围的墓区是，这不算墓区，这个是果子区啊，果树从吃到吐啊，所以选个什么法兰克，或者是选个什么葡萄牙啊，这个经济应该是非常舒服的。好，那这把比赛是 Hera 对上 NBL， 两边都是顶尖选手。OK， 他们有一些在讨论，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好 ，Hera 这边直接直城，按了一几只工兵之后，点下了城堡时代。NBL 这边城堡时代也大概有30秒。那西班牙这个文明呢，开局是按工兵，按一些毛兵防守，待会应该是双马就喷马，或者是直接三 TC 单马就喷马啊，都是可以考虑一下的啊。好，这边是决定先开一个 TC， 好，先转战毛兵升级，因为人家是不列颠，给点尊重啊，点个战矛。那有战矛兵的话，应该就比较好挡下 Hera 的工兵了。不列颠城堡时代开始哦，射程会多加一点，所以现在这个射程对 Hera 来说是一个比较重要的需要控制的细节，要利用这个细节去多多去换掉 NBL 的单位，或是甚至骚扰。那弹道球也会非常重要。那还好，不列颠的 3TC 木材的销量是减半的啊，所以大学可以更好的去点下，还有这个弹道学。好，自己的优势像被直接 NBL 贴到脸上，走 A 一下，战矛直接收掉了僧侣。哇，这个战矛真的太猛了啊，连 Hera 也挡不住。OK， 要不要转个马厩呢？吹一只骑士就可以解掉这些战矛兵了，不然就要继续使用自己的射程优势去交换。好，找到了一只战矛兵，点掉了落马。左边有一波小小的突进，啊，这里也是战矛兵。Hera 这边的工兵优势已经消耗殆尽，自己的优势好像有跟没有一样啊。然后还是下个马厩吧，不然就要赶快下弹道锤。好，这边决定要下弹道锤。好，这里矛兵换掉了很多奴兵哦，其实还是很赚的。但 Hera 这边已经 3TC 开农，资源量还已经反超了西班牙这里。那西班牙在这个模式当中哦，应该最强大的单位还是西班牙征服者，后期的游侠也是关键了。但是遇到西班牙跟不列颠这个打法来说的话，不列颠是很容易压制西班牙征服者的，而且待会不列颠人有弹道学之后，这个西班牙征服者就会更难打了，基本上是完全没有优势的状况，所以这边就会比较好奇了。NBL 用这个西班牙征服者要怎么跟 Hera 的工兵打，这是一大问题。好，这里西征进来点掉了一村，第二村有机会吗？没有。好，这里再点掉了一村。手里往后拉，点一下 ，OK， 搞定。左边僧侣，不是僧侣，左边僧侣还活着吗 ？OK， 还活着，补了一个四级。僧侣活着的话，看要不要拉回来啊、哦，去招降。但这个僧侣正在进行 CD 啊、哦，所以没有办法回来防守一下右边。
好，黑老队员点下弹道学，有弹道学的话，工兵就比较好操作了啊。那现在 Hera 的黄金被控得有点惨，而且剩下的黄金都在左右两侧这个通道之中哦，哈，所以如果这个机没有办法很好的守下来，待会就会很痛苦啊。好 ，Hera 这边受不了，点下了战矛兵的升级 ，NBL 八只西征，再次回来看一下。好，这里要直接硬上了吗？收掉这一坨工兵的话，对 NBL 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加成。而且现在自己有二级弓箭铠甲的关系，所以现在扛着箭矢伤害还行，但是还是吃到了一些啊，这个伤害有点痛，选择撤退。好，决定把城堡补在左边，控下这个黄金。Hera 这边细节还是做得很好，知道自己黄金被控，再这样下去是不行的，先把城堡补在了左边，而不是右边这个位置。那这个十字路呢是不能盖建筑物的关系啊，所以待会城堡要盖也是盖这个位置啊。那这个位置要盖的话就相当不容易了，因为 NBL 的西征哦，这个伤害非常的猛啊，一发就是一支单位啊，但是这有点打得有点歪啊。Hera 这边躲西征伤害躲得很漂亮啊，这不愧是世界冠军的细节啊，用少量的工兵单位把 NBL 给逼退了。NBL 也受不了，掏出了一台投石车。好，点下了一级的骑兵铠甲，三方的战矛兵直冲，看一下这里有没有什么东西，看起来什么都没有。好，投石车过来，工兵选择撤退。Hera 点下了二级挖金，现在黄金实在太缺乏了。好，投石车砸一发。没啦，吃到了 TC 的伤害，哎呦，判被预判成功。好，上方的柴果村民被战矛兵集火，还是被秒杀的啊！我这已经杀了七只单位了，只杀了一只村民。好，第二台投石车又来了。好，先拆除周围的违建，继续往上，好，开下新的矿区。好，城堡看来没有办法补这个位置，决定往内补。好 ，NBL 转出了骑士。哎呀，听说你战矛兵很无法无天啊！啊，骑士一出来，你就得回家啊。但是 NBL 会让他就这样回家吗？好，投石车还在秀。哇，这里拉了一只村民过来修理，但是吃到了城堡的伤害，收掉了台投石车，但是砸到了一发。投石车预判一下，预判失误，没有预判的，再预判一下 ，OK， 又没打到。世界冠军能够秀掉，贴这么近，打魔法 ，What the fuck？ 这个哇，这个 Hera 的手速太扯了，最后换掉了 NBL 的投石车，这一坨战矛兵居然在投石车的面前活了下来，这么近距离的距离啊！还可以打成这样子啊，相当不容易。好，僧侣招到了一只骑士啊，用这个招强盗的骑士赶快反击战矛兵，但最后还是倒地了。好 ，NBL 点下了二级马凯。好 ，Hera 这边点下帝王时代，这边帝王时代还有一分钟，重点还是在这个帝王时代了。帝王时代还是两边的重头戏。那帝王时代之后，长弓兵哦，射程会非常非常远，可以高达12点的射程。差一点哦，就可以跟这个有点工程工程师的火炮可以对射啊。好，那西班牙来说，它的火炮也是相当强大的，攻击速度有加成，而且它的火枪也是哦。虽然它的西班牙征服者没有火器攻速加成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骑士直接往前冲，长弓数量并没有起来，但是有点难受。长弓第一时间被骑士给骑掉，喂，骑了蛮多的长弓，右侧有点小小打斗，这一只的长弓兵想要秀，最后还是死去。好，左边的四只骑士还在拦截这里过来支援的长弓，前线基地现在很不安宁。好，这一波有少量骑士继续贴 ，NBL 的骑士做到了很多事情。
直接拉臭名去打骑士。好，因为这些骑士的关系，造成 Hera 的前线的长弓哦，数量只剩下少量的一两只啊。NBL 这四支骑士立了大功啊，拦截到了非常多的长弓兵。好，长弓兵在这个情况下是很难反击骑士回去的，而且已经升级到了重装骑士。来一刀，再砍，哇，很可惜，差一刀，差两刀，好，就可以再杀一只长弓了。好，西班牙点下了霸权科技，待会村民的血量就可以提升，攻击力也可以上升哦，存活能力大幅上升。NBL 这里是继续出村民，巨型投石机准备补下啊，开始拆除上方的城堡为界。Hera 这边是率先点出了骑兵升级，二级的步兵铠甲，长弓的科技没有继续提升，因为现在看到 NBL 应该是要转游侠了，先出这个枪兵哦也是比较好。好，这里直接一个手撕巨头，拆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，第二台有机会吗？村民拆巨头，血量掉很快。霸权就是这么的无法无天，村民就是我的战斗单位。还有啊，这边赶快拉一些村民过来修理一下巨型投石机，等巨型投石机应该是可以拉得回来。后方的两只骑士过来，枪兵直接往上堵，直接戳掉。OK， Hera 这边应该是守住了这一次的城堡。那现在 NBL 城堡就有点危险了，这里村民数太多，修理城堡会有点痛苦。好，下一方，哎呀，这个是怎么围起来的？我们来倒退撸一下。哇，这个城堡盖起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波走进来 ，Hera 这里是直接围住。好，这里再围一个石头，这时候想要出来来得及吗？来不及。哇，直接关本兽。这个关厕所关的有点猛，哈哈，一瞬之间啊就把这些骑士关在里面了。我觉得世界冠军等级太扯了，超高速围加。好 ，Hera 这边点下了战狼号。待会巨型投石机对射的话，自己有命中率的优势，而且还有这个落弹爆炸范围的优势，优势非常巨大。我猎剑忍的巨型投石机哦，可以当成火炮来用哦，当成这个榴弹炮来用也不为过啊。啊，就只是射速慢了一点。好，那来看一下这里，战狼号好了，开始攻击巨型投石机，但是这里又有更多村民过来。直接手撕，这时候没有城堡了，村民血量掉得很慢，枪兵打人打得不是很痛，因为现在只有一级攻加成，三力只有七点伤害，村民直接手撕三台战狼号，哇 ，NBL 这一波打得非常漂亮啊，村民都拉得非常及时哦。好，最后战狼号只拆掉了两台巨型投石机，下方进攻，这里又一波突进，好，这里抓掉了一台巨头。Hera 这边巨头被刷的数量有点多，好，游侠开始往下补。NBL 上方的经济状况应该是还行啊，这里经济都还可以继续挖。那两边经济都没问题的情况下，应该还可以再打一阵子啊。因为这边巨头被拆太多了，待会要再补这些巨型投石机，正面的主力单位哦就会非常非常少。好 ，NBL 右边黄金还没开始挖。现在有优势的是 NBL 刚刚用巨型头用这个村民做到了非常多的事情哦。好，结果变成 Hera 这面有点招架不住， NBL 反而使用骑士继续进攻，继续骚扰着 Hera 这里。好， Hera 这边是满人口状态，现在枪兵爱的有点多啊，150升战术低下了一些村民，好，把一些村民给低掉，这些村民太多了。现在防守部队就只有这些人，27个人。好，骑士最后面打斗一波，最后是 NBL 的骑士活了下来。好，现在 Hera 这边也在吃果子，看来这么多的果子不吃白不吃。好，补了两根城堡，现在防守应该是没问题了。巨型投石机两边对打。好，再然后有这个射程的，不是射程，这个命中率的优势。要再继续突进一波了吗？这里村民蠢蠢欲动，但是看到这么多枪兵，还是再等一下。好，Hera 这边重点哦，要赶快点下三攻。刚讲就点了，那再不点三攻的话，枪兵防守村民的效率实在太差了。有三攻之后，打村民才有伤害啊。
好，那现在三攻也点下了 ，Hera 这里继续出骑兵，长攻反而没出多少。OK， 巨型投石机反制了 NBL 的巨头，现在两边巨型投石机数量来说还是不列颠有优势的。好 ，Hera 这边鬼转了装甲步兵，有想法啊。不列颠不玩弓箭手，玩步兵。啊，如果你玩步兵的话 ，NBL 可能会笑出来。然后转火枪，一般的火枪兵还有攻速加成，射这些箭友应该是非常迅速的。那如果真的 Hera 打箭友 ，NBL 打火枪，那不列颠人又可以转出长弓反制火枪兵哦。所以两方都一直有可以克制对方的方法，是要一直疯狂转兵哦。顶尖对决哦，大概就是就是你转兵，我也转兵，大家一起转。好，这里中午点下了长剑兵升级，长手剑兵待会再补下。那打剑兵还有个优势哦，就是不太需要花太多的黄金，就可以有一个很好的途径效果。好，这里枪兵直接上去戳掉了大量战矛兵。好，火炮这边在树上，哎呀，又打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。西班牙人点下兵工铲，增加一下对冲车的伤害力，还有这个伐木以及击倒树木的效果。好，现在有剑勇防守对方的村民来拆巨头，应该很给力了。哇，这个村民看起来是挡住，要不要秀一下巨型投石机？秀一下吧，秀一下，继续秀，继续秀，继续秀，往外跑，巨型投石机能跑得掉吗？好，火枪开始转出来了 ，NBL 开始转火枪。好，下方的火炮继续输出，但是长弓再点火炮了。好，直接拉到城堡射程。NBL 现在多线操作，上方要挡着 Hera 进攻，下方还要用火炮去做反击巨型投石机的一个操作，但是前方有长弓把这个火炮给点掉了。NBL 现在有两头烧的情况，好，火枪开始慢慢量产起来，在后面做成一个防守部队。那还好这张地图的果子哦真的很多哦，其实不太需要撒农田哦。现在 NBL 连一级农都没有点啊， Hera 甚至点了二农啊。本来 Hera 还是打的想要比较稳一点，撒农田运作效率比较快，毕竟吃果子肉量并不是这么快的。世纪帝国里面吃果子是效率最慢的一个天然资源。尤其 NBL 又是打游侠这种吃肉单位，而且又是火枪，只吃果子真的有料吗？一片田都不撒啊，这个有点耐人寻味 啊，真的能做得到吗？吃果子得天下。好，这里四个生物被打喷， Hera 看到哇发财，赶快按生物，按这个僧侣去捡生物。好，现在战矛兵开始又重新量产了起来，火枪兵也在缺按。这面的进攻 ，Hera 开始下方做成防守式，但是现在防守的话也有点痛苦，因为现在大量的部队都在上方哦，反而没有太多人口可以腾出来给下面的防守军使用。对，这个单挑的环节哦，最痛苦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哦，只有200人口，打多线时候人口就会被限制住，除非你自低村民哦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但这个时候自低村民资源量还不是非常有足够。储备量的情况去低哦，很容易就会一波倒，这就是两边的困难之处了。好，火枪这里继续输出，还好打倒了前方枪兵，但是还是顺利点掉了一台火炮啊。两边的工程器都有损伤。NBL 这里是继续转出战矛兵，上方骑士开始拆除修道院。这里的生物不准你拿，没经过我们大西班牙的重装骑士。好，西班牙骑士直接上前，剑兵武士直接把他们切个稀巴烂。剑勇还是有点猛的。
好，正下方的城堡已经被拆除，很别扭，这里还能反击继续推进去。哎，这个火炮怎么瞬间移动？这个是 bug 吗？难道这个 bug 还没修正吗？来看一下，这个火炮往前走，然后哎，回到了原点。微软啊，你看看啊，这个是我说的这个 bug 啊。可能不常玩世纪帝国的人不太了解啊，我们常常说这个位移啊，就是这个状况 啊。我们自己在玩的时候也发生这种情况 啊，没想到这个 RP 也出现了啊，这个不知道是不是 RP 的问题啊，还是自己在玩的时候也会出现这个问题啊，有点怪怪的。好，这个剑勇直接砍烂。OK， 火炮升一台。这边我是。现在按得有点痛苦，黄金只剩下两个人在挖了。NBL 现在黄金数量还是比较充裕的，反而是 Hera 这里的黄金量已经快要见顶，这里没剩多人在挖黄金了，后面黄金只剩下三个小块的而已了。好，但是 NBL 这里的黄金量库存还是很够哦，这里还有两撮黄金。好，而且果子后面已经吃干抹净了啊，这个真的是吃的有点多啊。好，这里再补下更多的射箭场，应该要是继续出火枪了。好，正面部队开始用战矛兵压制回去，剑勇这一波是死光了吗？来回头看一下。哇，这里火枪好像全部解决掉剑勇，来看一下。啊，这里死伤有点多。哦，这一波是直接往前，火枪弹在后面。NBL 决定用骑士扛住，然后用火枪输出，解掉了剩下这些箭友。难怪这边可以往前推啊！啊，好，我们刚刚在看这个 bug 的时候 ，Hera 已经送掉了自己的所有的正面箭友，开始把一些箭兵勇士往下补。OK， 好，回到了原本的时间点，现在 Hera 点下了荧光技术。义勇骑兵增加一下箭塔跟自己的长弓的射程啊，啊，箭塔不是增加射程，是增加这个伤害力啊。好，我觉得这个科技名也是蛮奇怪的，义勇骑兵，但是跟弓箭手有关啊，不知道是什么一个回事啊。哈 ，CD 国有很多科技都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来看一下这里下方的推进 ，NBL 好像稳住了站脚。这里还有更多黄金可以挖，4000多块黄金。可是 Hera 的黄金已经快要归零了，这里还有3块黄金。那现在 Hera 要赶快用大量的热射兵去反击了。但是现在下面这里是重点，只要下边这边可以拿回来的话 ，Hera 就有机会继续挖黄金了。但是 Hera 这里的资源量有点太够了，肉跟木很多，出热射兵刚刚好。要补一下更多的产能，军营跟射箭场。OK， 射箭场5个。好，这边大量战矛，继续反击回去。Hera 资源量是94000 ，NBL 资源量输了20000，输了20000资源，还可以跟 Hera 打到快要55开，这就奇怪了。难道是 NBL 控这一坨黄金控得很关键吗？哇，这个火炮一直在偷打后方长弓啊！好，战矛兵再次往前。好，我们现在 NBL 指出战矛，就可以挡住对方枪兵配战矛的一个问题了。但其实 Hera 也可以点轻骑兵的，哦，他的轻骑兵有三级马凯，战矛兵的话怎么打也都是一滴血。那有可能觉得 NBL 会率先转出大肉马，转轻骑兵的话会毫无优势，所以才使用了枪兵配战矛的一个决策啊。这就是世纪帝国有趣的地方啊！虽然你知道这个优劣点啊，但是对方能反制的东西哦，也是会马上可以出现的，所以双方顾虑的东西都会有不同。好，那这边火炮继续往前推 ，Hera 这边转出大肉马之后 ，Hera 只是继续出枪兵跟箭友。长弓兵数量一直没有成型起来，影响力非常薄弱。好，上方战矛开始往前，顺便上去助阵一下。好，火枪被点掉了一支。
好，把所有的火枪点掉，要把这边细节做完。好，这一坨剑兵勇士是关键，能不能砍出去呢？往前，在后方有三支火枪，四支，帮忙射一下。后面还有一根城堡，火枪赶快往后拉。剑兵勇士第一时间要输出巨型投石机，下方那些火炮 ，Hero 好像没有看到，直接往回拉走。哇，这个火炮在追剑勇，这么勇呢？好，往回拉之后，继续对射。好 ，NBL 开始转出了火炮塔。哦，西班牙的火炮塔啊，印象中好像有这个攻速加成啊。哎，不知道有没有。基本上来说，西班牙人是所有的火系都有攻速加成，火炮塔印象中也是有的。好，但是有战狼巨头两台拆箭塔，非常快速。好，在家里的部分先补一些火炮塔再说，待会巨型火炮还要再按一些，还可以反制巨头。现在火炮跟火枪的数量还有战矛兵是关键了。安迪尔罗下方这里要赶快转出更多的单位进行防守，两台火炮存在后方。上方的单位开始反推回去，也开始慢慢建造起了火炮塔。西班牙火炮塔阵地战。那现在 NBL 很明确知道 ，Hera 再过一段时间就没黄金了。只要能控住他肉眼可见的黄金，那就胜券在握了。好，这一波 NBL 拉了一些村民到了前线，直接对干。好，有几只村民跑到了后方，直接手撕了巨型投石机。好，这里火炮塔已经确立起来，七根火炮塔，这火炮塔数量是真的多啊！好，直接涵盖到了这一块主金 ，ERA 之后主金打了快一个小时，看来是拿不下来了。这个火炮塔战术打得非常漂亮，用仅剩的石头让自己拿出巨大的优势。火炮塔在后期是一个很关键的防守建筑物啊。好 ，Hera 这边是继续转出了枪兵跟战矛，没有黄金了，现在该怎么打呢？好，生物只拿到了一个，最后还是有三个生物在 NBL 手中。这里火炮塔又建立起来一根，前方大罗马直接蒸发，火枪兵要先撤，这里不能继续打。现在 NBL 要小心自己的黄金单位，因为他的黄金可能也剩不多了。其实还蛮多的，这里还有很多黄金可以挖。哇，结果 Hera 这边黄金一直在处于零水位啊，他可能觉得上方刚刚那一波进攻打得这么好，结果这里要反败了吗？好，这里巨型投石机小心翼翼的拆掉了周围的建筑物，但这些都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要怎么逆转这个黄金归零的一个窘境呢？好，这里巨头继续拆。好，这里补盖了一个新的火炮塔。好，上去点掉了一台火炮。NBL 上方有大动作，大量的大罗马直接手撕巨头 ，Hera 守不住，打出了 GG。我们恭喜 NBL 拿下比赛胜利。哇 ，NBL 最后这一波大罗马直接吃光最后的工程器械。Hera 这边下方也没有办法继续反推回去，就算巨头拉过来，也有可能会被三台火炮直接瞬间解掉。NBL 这边的火炮塔战术加上垃圾兵大量消耗，对方 Hera 巨头打得非常漂亮，尤其是中间这四只骑士哦，拦截到至少十只左右的长弓，让 Hera 的长弓阵哦没有办法很好的预期的堆积起来啊，
让 NBL 获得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正面阵地战的一个机会。如果让 Hero 的长攻堆积起来的话，那可能结果就有所不同，也说不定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经济的部分是由 Hero 这边拿下资源上的胜利，赢了 NBL 两万资源，但是却输了比赛。NBL 反而是赢了一万黄金啊，花一万黄金啊，大概9000多啊，四胜五惨的3300多的黄金。哇，这场比赛打的是相当精彩啊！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啊，请记得帮我下订阅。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